接下来让我们来了解一下今天的第一对嘉宾朋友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小贤，我是来自刚果部，我有一个很漂亮的女朋友，她平常对我很好，她跟我在一起的时候我真的我很开心，但是这些月我们吵架的时候真的很严重，到骂我打我，我真的现在受不了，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办，我希望来到这个节目会帮助我。这是一对跨国的恋情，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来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神21岁，来自刚果部，是一名学生，女嘉宾小李22岁，来自云南，也是一名学生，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来中国几年了？我在中国已经一年了。你们谈恋爱多久？哦，我们谈恋爱也差不多一年了。我们是一个大学的，算是一见钟情吧。怎么叫算是呢？因为是这样，刚开始我认识的是他的室友，然后跟他室友认识了之后，有一天他室友就邀请我跟我的朋友去他们宿舍开 party， 两个人一见面就喜欢上了。今天为什么来啊？那么好，一见钟情。虽然好的话一年多肯定多多少少有很多矛盾呀，他最让我受不了的是什么，就每一次一跟他有矛盾或者说不开去缅甸，刚刚来中国的我还没有习惯去中国菜，我也没有逼你说让你去吃你不喜欢吃的东西，我让你出去找，那我做错了吗？你让我去找他们写的那些字我都不认识，我叫你了很多次你都没有来，我叫你来着，让你过来帮助我，你都。但是那个时候就随便吃点什么不行吗？你就非得逼着我去给你找。那你为什么没有来帮助我？你想我干什么我就干，我不管，我很累，我想嘛。你说我不管你，那我不是给你订外卖了吗？为什么你不吃呢？你还把我留在你宿舍，等你等了2个多小时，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，就直接去找你朋友了。如果你不想照顾我，你不想理解我。我为什么不可以去找我的朋友？我知道他们可以帮助我，但是你是我的女朋友，你都不可以帮助我。还有一件事，就是他让我特别生气的，就是他考那个汉语水平5级考试那一次，也就因为那一句话，他当时说啊，如果我过了的话，我得奖学金了，我走了，你会怎么想？我当时我第一反应我就说你走你要去哪呢？我就以为你要走了呀。不要说谎，我那时候我是在准备考试的时候，我在复习的时候，我用英文问他，如果我考试考过了，我得到奖学金的话，我去其他的大学，你是会怎么想的？但是他给我说啊，如果你会去你们国家的话，我会找到别人跟他谈恋爱。我没有跟你说我要找其他的男朋友呀，是你自己想的吧？还有就是你没有跟我强调你会留在中国呀，我当时就以为你不要我了。那时候我没有把话说完你就生气了。我当时为什么生气？还不是因为我太爱你了，我不想你走，我当时才生气的。你没有让我把话说完你就发脾气了，你就开始骂我，你不爱我，如果你回去你们国家，我没有去，我没有说我想回去我们国家。好，咱们说下一件事，我觉得这事儿也不大，闹什么呀？还国际友人，你不能谦让一点吗？那一次让我最伤心的是什么？我给他削水果，削水果我的手都被割了，止不住血嘛。他第一反应，他出来就看看，把我的手直接很大力的拉上水龙头上冲冲，卫生纸一包就没事了。但是血还一直在流，没止住，你用卫生纸你包什么呀？你觉得那算是照顾吗？主持人，在呢。别那么悲伤，你说吧。那时候我看到了他在小水果，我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，如果他受伤了他一定会生气，一定会发脾气，所以我淡定一下，我是慢慢的去照顾他，我过去抱着他给他安慰，但是他没有怎么说让我照顾他，他说不要碰我。但是我当时为什么
什么不让你碰我呢？你想过为什么吗？因为你想想，要咱中国的男朋友的话，自己女朋友的手搁上那，第一反应肯定赶快找止血的药，或者就送医院呀。那时候你过来，你就那时候我把你的手机，我把你的手机洗干净。而且那在我们房间那时候没有棉花，也没有酒精，什么都没有。我把那个手机先洗干净，然后我们两个人可以出去买药。我问个细节行吗？我怎么觉得你不像割了手指啊，你像割了动脉啊。姑娘，你拿的什么水果刀啊？就普通的水果刀。割了有多深呢？也不是很深。有多大的口子呀？就以我的生活常识，一把水果刀当时正常的削到一个正常人的手里面不应该流很多血呀、啊、矫情了吧。但是当时真的是虽然不是很深，就是因为他耽误的时间太长了。去了医院止血的时候当时医生是这么说，他说我还说多大的伤口呢，流了这么多血，我还以为要给你缝针呢。你看这样的话不是他的问题吗？如果没有他的话你怎么关照自己呢？在这个我肯定是自己去医院了，但是因为有他在，我就想得到他的关心嘛，我想看看他会怎么对我，怎么照顾我。但是他的做法让我很失望。哎，在你们国家你的女朋友以前有过女朋友吧？我以前有过。有过哈。对，你的女朋友手削了你一般怎么做呀？我一定不会去医院啊。你为什么不带我去医院呢？那个伤口在小，是人家那个前女友啊。好吧，我们不为伤口大小而争执了。总之在这个问题上女生非常的伤心，觉得男生不会照顾她，是不是？嗯，那时候我真的她让我去医院，我去了，他们把她的伤口弄好以后，过了几天我看了她的手机，我发现了她把那个伤口的图片发给她的前男友，说我受伤了。我当时为什么发给我的前男友？还不是因为你自己不照顾我，你不懂得怎么关心我，我才把我手受伤的照片发给我前男友的。不，那你的意思是，如果他那时候我们在一个城市，可能你会去找他，对吧？但是他当时并不在我们城市，你怎么知道我会去找他呢？因为你把那个图片给他发了，你是什么意思？我都跟你解释过多少遍了，我跟他根本就没什么。我从来没有离弃你，从来没有让你一个人。但是你为什么把那个图片给他发了？你考虑过我的感受，而且他会怎么想到我是个外国人？你找到了一个新的男朋友，他不会照顾你，你受伤了，你还要来找我？你考虑过我的面子吗？你考虑过我会怎么想？我当时怎么就没考虑过你了？如果我没考虑过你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他我有男朋友了？我还把我跟你的合照都发给他了。他对于我来说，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他就像我的哥哥一样。而且我当如果他像那个你的哥哥一样，你为什么没有把那个图片发给你的姐妹？我给他们发了，是你自己没看见，非得盯着我的前男友。你就查我的手机，你故意就是要查我的前男友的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你老是就很介意我跟我前男友的事情。如果我喜欢他，我为什么我不跟他复合，我要跟你在一起呢？听明白了，姑娘，你不能这么欺负人家一个外国小伙子，即使是中国的男孩你也不能这么欺负啊。我没照顾好你就发给前男友？小伙子，我支持你，你这事儿做的是对的，你受了委屈了。你说要这些事的话都过去了，过去就过去了吧。但是他在上节目之前他都跟我吵，就前几天。其实是这样，我当时我是那几天周末在外边兼职很累嘛，刚好那天我有时间，我就说咱俩要不去哪逛逛，或者聊聊天什么的，你就不要出去了。他就说我都跟我的朋友约好了，我们大学同学我们要建乐队，他就非得出去，他就不陪我。结果他去了两个多小时，我给他打电话，我说我想你了，你要不你回来。我没有过两个多小时，30分钟你就给我打个电话，你在骂我，你在那里干什么？你不可以回来吗？你们在说什么？我为什么要问你说你们在说什么？是因为我真的很想知道为什么你去了那么久。我没有告诉你了吗？你回来了，你都还不愿意回来。你当时你为什么要挂我电话？还为什么后来给你打电话了之后，你直接把手机给我关了？因为我去以前我已经告诉你了，我只想去叫我的朋友们，我们国家的人，因为我们很久没有见面，我们也是想
安排一个乐队，可能我们学校。小璇，你告诉我这个事儿后来有什么后果吗？以后他再给我打个电话，我把手机关了啊。然后回忆以后，我打开了手机，我发现了他给我发一个信息说，我永远不会跟你在一起了，我永远不会接你的电话。然后他在骂我，我是个滚。啊，你竟然挂我电话！你给我记住了，以后不要给我打电话，不要给我发信息，我永远都不会再回答你。滚！啊，还把你给拉黑了是吧？这不就算分手吗？我理解。哦。分手今天干嘛来啊？但是过了之后又想想，为了。这件事情要是真分手了，我们经常吵架的时候，他应该给我说，我们分手吧，你不合适我，你是我不合适，怎么说？我们两个人不合适。我明白。我问你们几个问题吧啊，你爱他吗？我爱他，但是现在我真的我说不了。你爱他吗？当然爱了，不爱我为什么跟他吵了这么多次架？你告诉我你爱他什么？脾气又不好。又不愿意跟你沟通，也不能跟你说话。但是你需要他照顾的时候，他压根照顾不了你，他跟你所有的思维点都不在一个点上。但是我跟他又有相同的地方，我们都喜欢音乐，我们都是因为音乐在一起的。而且他教会了我很多东西，他教会了我就是学会理解别人。没觉得你理解别人啊。我以前更严重的，但是现在我觉得我都好一点了。至少他跟他吵架的时候，我不会就是一下子就火就上来了，就开始跟他吵。那你们今儿来这儿干嘛呀？我想让他，即便在生气的时候或者吵架的时候，也愿意就是告诉我他在想什么，不要逼着我去骂他。哎，老师们，你们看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姑娘。除了你刚才说的你们因为音乐走到了一起，暂且不说音乐对你们来说是什么样的意义，但是我至少知道音乐对于你的爱情来说是一文不值。因为你们之间发生过一件事情，他去乐队对吧，去乐队玩才半个小时，你就要给打电话说你为什么要去那儿不陪着你，貌似你比音乐更重要，貌似他对于你的陪伴比音乐更重要。所以一见钟情，你到底喜欢他什么？是因为那一天去他的宿舍，他跟他的室友不一样。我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，他是在看书。他的生活习惯很好，他的房间里边不是像一些男生的那么乱七八糟的。喜欢学习，是一个有上进心的人。对，打扫得很干净很周到，你觉得他是能照顾你的人。所以实际一接触一年根本就不是啊。第一呢，语言上你们其实基本上沟通清楚的事儿很少，你的整个的理解不是词语表面的理解，而是你的臆断，而他作为一个对中文才有一年认知的人不理解，所以你们俩无法沟通。恋爱不是谈恋爱吗？你们俩交流是非常少的，而且你其实心里找的绝对不是他这样，你心里想要的不是他这样的，他只能满足你某一些方面的一些诉求，但是你真正要的是陪伴，是照顾，是你说出了一，人家就会想到三，比如你的前男友。这就是为什么你受了伤之后，你会把照片发给对方，你想从他那儿寻求这种关爱。貌似你们之间这些矛盾是小的，但今后如果你们在一起的话，矛盾会越来越多。小伙子挺可怜的，他跟你刚在一起的时候，出去外面找吃的，他肯定语言表达不清楚。就是当时他那个焦急和无助那个心情你体会不到。我觉得你们双方互相都为对方做过很彼此感动的事情，对吧？这个沉淀下来会成为感情基础，感情基础深厚，你们俩吵很多次，然后感情基础一点点变薄还是可以承担。但如果吵的次数特别多，感情基础本身又不牢固的话，两个人的关系就特别容易出现问题。还有一点呢，我觉得我挺关键，可能你自己没有留意到，就是当你一旦在感情出现问题的时候，你不是和他去解决，你要寻找一个外在的途径，你把受伤的图片发给你以前的男朋友寻求安慰，实际上在某些程度上一定会刺激他。所以我是觉得人在潜意识里无意识做的这个东西，很有可能在你每一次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会形成惯性，
所以我希望你能注意，就是不要在最敏感的时候再和对方保持一些联系，然后引起你们之间的这种不安。小神，我给你的建议是什么呢？你多一些浪漫，他肯定是需要浪漫。你有了浪漫，其实你做了一件事情，他往往在他回忆里会形成一个永远的印象。无论遇到什么问题，你做的那些事情会帮你去化解你们之间的这种矛盾。我说的对吗？好，谢谢你们。从你们俩身上就可以理解为什么中国女生在热恋的时候像个宠儿，在婚后变成像一个怨妇。你说你喜欢中国男生对你的疼，对你的宠，对你所谓的浪漫，但是其实想想，给你包扎手哄哄你，那就是对你的感情真了。在我看来，这个男生他谈恋爱谈得很实在，不像很多男生谈得很虚伪。该对你好的时候绝不含糊，不应该宠你的时候绝不给你摆那个花架子。你喜欢他的也许就是他的真诚，他的踏实。即便是他不会哄你，但他不会说一句谎，他有一说一。该关心你的时候他关心你，他也绝不夸大其词。但问题是你习惯了呀，习惯了男生在假模假式的嘘寒问暖，但婚后呢，这点待遇全没了。如果他真的像你的前男友一样，你烧到了手的时候，他大张旗鼓，表示出莫大的重视，啊，带你去医院，然后嘘寒问暖。但是呢，在你真正需要他的时候，他可能又不能付出他的忠诚。那你想想看，和你的前男友比起来，是这个踏实的好，还是那个所谓的能够遵从你的那个花架子好？我认为他很真挚，虽然他不会浪漫，但是浪漫又有多少实实在在的东西呢？所以我觉得你还大抵算是聪明，知道这样的男生不容错过，那你就好好珍惜吧。就这样。我对跨国恋多多少少哈还是有点担忧的，文化差异会对情感带来巨大冲击，他需要在这种关系当中的两个人有特别深的包容力和理解力。大概大家说的那要爱足够，你检讨一下有没有，你也检讨一下有没有。如果想跨过这个，那就好好爱；如果觉得跨过不了，也别互相折磨，好吗？啊，下面的时间留给他们自己，一起进入柔顺拉方黄金六十秒。我还记得我们刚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陪你写歌，我们一起跳舞开 party。那个时候我们都没有现在这么多的问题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一年以来发生这么多事情，我都已经很努力的去改了。或许你已经感受得到一点点了，我已经很努力去改了，但是为什么每一次一吵架就忽略了我所有的努力？我知道你平常跟我在一起我很幸福，而且我很开心，但是我也在努力跟你说话，但是你都不想让我跟你说话。你脾气那么大，你不太宽容，你太着急了。我跟你说了，但是你不想改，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办。现在好，时间到哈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好好后面考虑一下啊。回归到问题本质的时候又变成了指责。来，请关门。就是这样一对异国的恋人，他们出现了许许多多的问题，但是在他们的表达当中你还能感受到他们的那点情感，那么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呢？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好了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。你是我世界的中心，我永远爱你，我不想离开你，我想跟你在一起，我的美人鱼。
不是，你们那个非洲不是很会跳舞吗？你应该围着他跳一段舞啊。而且你自己就是搞艺术的嘛，你不是搞艺术的？可以唱歌吗？啊、唱歌跳舞，你来一段啊。感觉天空不让泪流下，不说一句埋怨，只是心中的感慨万千。当作前世来生相见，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，我说为爱你不够勇敢。我不说这永远，永远的永远，却陷在爱的深渊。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，我说为爱你不够勇敢，再爱也不要见，来回千万遍，哪怕一伤痕累累，我也不管。来吧，送礼物来。很好的情侣可以抽取价值500到3000元的幸福游大奖，你们自己喊开始喊停好吗？来，开始。你说开始。停。恭喜两位，请回。